直升机随后遭到袭击，飞行员腿部中枪，被迫在一处足球场紧急降落。直升机着陆后不久就发生了爆炸，两名警察当场死亡，其余人员被烧伤。坠机事件发生之后，100多名警察在装甲车的掩护下赶到现场，巴西特种部队也在这一地区展开了行动。另据巴西环球报报道，同一天贩毒团伙还在里约热内卢放火焚烧了5辆公共汽车和一所学校，以报复警方针对他们的打击行动。里约热内卢一直受到治安问题的困扰，当地2008年发生了5000多起刑事案件，每年有近百名警察遭杀害。今年以来，里约市政府加强了治安管理，犯罪率得到了控制。另外，巴西联邦政府还承诺将提供6000万美元的联邦政府基金，专门用于改善治安，打击暴力。您正在收看的是东方时空。下面来继续关注被网络炒得沸沸扬扬的艾滋女事件。16号，河北荣成警方确认的确有一个叫做严德利的女子存在，而我们了解到呢，今天严德利本人已经回到了户籍所在地河北省荣成县，并在今天下午到甲光乡派出所做了笔录。严德利的那个事情现在有什么进展？我们这直接他在这刚才报案，我们就展开调查着呢。就是他刚刚到你们那儿报了案是吗？对啊。有关严德利报案的具体情况，甲光乡派出所没有向记者进一步透露，而是表示相关的调查正在进行。我们注意到派出所介绍情况的时候呢，用了报案这个词，这似乎也印证了今天新京报的报道。严德利在接受该报采访时说，之前传奇生化艾滋病并在博客上公布279个性接触者电话号码的举动是有人假借他的名字所为，都不是真的。他认为这些很可能是他的前男友所为。下午呢，我们又同荣成县公安局的一位负责人取得了联系，得知了这样几个情况。第一，这位负责人的电话也在这279个人的通讯录当中，但是他本人和严德利没有任何的关系。这位负责人特别指出，严德利的前男友曾经因为和严家的纠纷向荣成公安局报过案。第二，荣成警方认为，不管是什么人所为，做这件事情的人至少涉嫌诽谤和传播淫秽影像。但是现在荣成警方并没有立案，因为案发地是北京，他们已经同北京警方取得了联系。事件真相究竟如何，我们将予以继续的关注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连线一下特约评论员王希欣。王老师你好。你好，主持人。王先生啊，你看现在严德利说呢，他是被人陷害的，他博客上的信息有可能是他的前男友做的故意的诽谤。那如果如他所说是他男友故意诽谤他，那么他的前男友要承担什么样的法律责任？如果真的像严德利在报案时所说的，这个事情完全是由他人。